最后一趴带大家来看一下我的行李箱，这个就是第一天来的时候这边政府授予的那个旅游单人的那个证书，然后这些都是衣服，然后这个是第二天去那个农场里面，然后这些饼干都是我自己做的，然后抹那些黄油啊面粉，然后还有糖自己做出来啊。对，当时问他们这个能成多久，他们说这个能放差不多两个星期吧。这个也是第一天的时候他们送的礼物，市长送了两本那个安徒生的童话故事书，一本中文，然后还有一本英文的。然后这个是昨天去海事博物馆，然后那边的工作人员送的他们的品牌的衣服，然后还有这个丹麦当地设计师的这个包。对，这个是我们第一天去皇家芭蕾舞学院里面，然后那个学生然后送的芭蕾舞鞋。然后这个是就是接待我们那个哥哥他准备的已经绝版的这个邮票，然后给了我三份，然后我一份，然后他们两个还有一份。这个是今天早上去这个那一堆那堆里面有一个都是去跳蚤市场里面买的这些老一点的唱片，这都是买的，这些都是儿童的。半个小时吧，这是老唱片。然后这个也是这个就是我怕这边食物吃不惯，然后特意拿了几包方便面，然后体验一下家乡的味道。这两个帽子也是海事博物馆买的。这个帽子，买这个帽子是因为是海军那样子的帽子，然后有纪念意义。然后这个大力水手这个挂链，还有这两个这种很老的，还有这个粉红皮包，都是今天跳蚤市场去淘到的。还有这个也是，都是那种很老很老的。人们家里面那些玩具，然后这个，对，这个蛇，然后还有这个小车，都是给楠楠买的。然后这个也是在博物馆里面买的一个，就是胶带，对，一个小胶带。哦，这个也是跳蚤市场淘的，就里面我看到有人民币，然后还有别的各个国家那些那个钢镚儿。这两个是娃娃机抓的，然后看这边娃娃机，它那爪子跟中国不一样，中国的有点坑人，就它上面那个是，对，它很松，但这边它三个爪子上面都会放那个塑胶，就是橡胶那个，就很牢固的能抓住。你看，就它三次抓了这俩。所以他们这边就很，就是这个是那天第一次下机场之后一个粉丝送的，这个也是在跳蚤市场里面淘的，就很老，就是很有感觉，然后就买回来了。这也是衣服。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行李箱，然后那个行李箱里面是专门放衣服的，然后也放了很多很多套。